脑血管收缩由于长时间饮食习惯问题，饮食中脂类过多、醇类过多，同时又没有合理的运动，促使脂类、醇类的代谢，导致体内脂类、醇类物质逐渐增多，掺杂在血液中，使毛细血管堵塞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脂类、醇类物质容易在体内游离的矿物质离子结合，形成血栓，这就是脑血管收缩的原因。控制脑血管收缩的话，主要是改善微循环，活血化瘀治疗，可以复位琴治疗，有无头晕、头昏及头痛症状，有无恶心、呕吐及耳鸣症状，继续治疗。脑血管收缩在生活中应注意以下几点：一、充足的睡眠和正确的睡姿；二、保持室内空气新鲜，经常开窗换气及参加户外活动；三、适当锻炼，增强肺活量；四、合理的膳食培养；五、严防一氧化碳、煤气中毒；六、戒烟限酒。